巴厘岛的特色，就是因为这个巴厘岛的舞蹈一种舞蹈，就是很多人喜欢看，外国人喜欢看这个舞蹈，因为是他的舞蹈呢，就是一种很特色的，代表是巴厘岛的文化，对。你们可以看到，这边是有一个比较特色的，你可以看，来，在那边，往那边，还是可以看这样的，还有很多，就是米啊什么的，绿豆啊、红豆啊、玉米啊，我觉得很特别的，这不是很正规做的，这样的，这边有很浅的。500吨的零钱，那这样的。